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杨教拳剑。好，又到了我们学习42式太极拳的时间了。今天我们学习第33式转身大捋。好，转身大捋有点复杂，有2个大的转身。好，我们先从正面的来学习转身大捋。我们一边学习，我一边讲解。啊，我们上次马步靠。啊，注意啊，马步靠。好，转身大捋第一个重心右倒。重心移到左脚，我们两手手心向外啊，两手手心有一个弧形往上，往外，然后翘脚，注意翘脚以后摆脚，注意啊，我们有个上步，向左脚上步转身上步，好，我们的右脚这个脚尖着地，脚跟提起啊，这时候我们的左手是手心向下，右手是手心向上，好，现在左脚不动，右脚捻脚。注意向左转，捻脚的时候，我们呢开始手心要翻转，左手手心向下，右手手心向下的时候，我们左脚撤步前探。注意这个时候我们左脚和我们的手在一条直线上。好，然后开始我们重心向左脚移动，我们两手开始握拳，左手到左腹前，右手手心向上啊，我们手心向上，这个捻拳。好，我们再来做一遍啊，这个有一个握拳啊，旋转。好，我们再来做一遍，从正面做一遍啊，因为我们正面还看得清楚，我们等会儿套路就看不清楚了。现在是马步靠，后坐，好，两手手心向外，翘脚来摆脚啊，注意摆脚。好，第一个转身旋转，好，注意啊，脚跟。我们的脚左脚和右脚一条直线，我们脚跟提起啊，手心向上的右手，好，开始右脚捻脚，等会儿捻脚，手心翻转，侧步一条直线，好，持剑，好，然后重心到左脚，好，开始两手握拳，好，转身，好，左手在左腹前，右手在前面，好，就这个动作，好，拳心向上。好，2个转身。现在我们按套路的方向，我们套路是在这里的马步靠。好，开始来后坐，两手往外摆脚，来上步。好，注意我们的右脚在一条直线上，我们的手心啊，右手手心往上，左手手心往下。注意捻脚，右脚捻脚转身。好，侧步的时候要翻掌，侧步。好。重心到左脚来捻，好，转身啊，我们这个时候正好一正一反，好，这就是转身大捋。好，我们现在按套路的方向再来一遍啊，来马步靠是斜的，好，再来后坐，重心后移，上步一个转身，然后退步，第2个转身来捻脚。好，这就是转身大捋。好，我们今天转身大捋就学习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次学习膝步擒打。今天的学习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